请掀开经本，夜叉王寄诵第七首看起，一切甚深广大义，如来一句能言说，如是教理等世间永见慧王之所悟。我们看这首偈，永见毕夜叉王，他所学的法门是普入一切诸法义解脱门。现在我们看他的赞颂啊，也是他的修学报告。文字虽然不多啊，义理非常的深广。第一句是一切甚深广大义。哪一种这个甚深广大义，可以说事出世间一切法，任何一法都是属于甚深广大义。所以这一句并不是专指一个意思，专指一法那就错了，法法如是。佛在经典里面常常用比喻来给我们讲，说大呢，佛讲到虚空法界；小啊，讲到尘毛芥子。这是我们在经论里头常常见到的。佛这种比喻就是把一切诸法了全部都包括进了。如同经上说，佛身上啊一毛端，我们这个汗毛啊，毛端，这就很小了。这一毛端呢，就有诸佛菩萨在那里活动，在那个地方讲经说法，开大法会。建大道场，这都很不可思议的境界。毛孔啊没放大，他那个大道场并没有缩小，这个是我们没有办法理解的。可是通过佛法的学习，如果真正在原理原则上啊，稍稍有体会，佛说这个话呢，我们会点头，我们会相信。为什么呢？理上讲得通啊。这个理不是普通的理，其实也是普通的理，不过这个普通的理我们见不到。我们想象不到，所以就感到非常奇怪了。那么为什么我们通过佛法修学就可以相信它呢？那是佛给我们说的，
事出世间所有一切法都是唯心所现，唯识所变，因此一切诸法本来就没有大小。所以它能够互相摄入，大能容小，我们不怀疑，小也能容大，我们就不懂。小何以能够容大呢？小是发心变的，称心，大也是发心变的。从性上说呢，就互相融通了，没有障碍了。所以这些事情必须要见性，你才能够亲证啊。这佛家常讲正果，正果这是什么？就是契入这个境界了。把佛所说的这个境界是自己生活当中亲证的境界，所以佛说一切法的好处，那就是一定要我们亲自去证明。所以我们不是被释迦牟尼佛牵着鼻子走啊，凡是被人牵着鼻子走的，那都不是好汉啊。所以佛是教导我们，诱导我们，告诉我们宇宙人生的真相。这个真相是他亲证的，他把他证得真相的这些经历啊、方法、经验提供给我们做参考。我们何以不能证得呢？这个事情就在眼前呢，就在现前呢。为什么不能证得？是因为我们有障碍啊！佛法里面讲的业障，因为自己有障碍，所以不能证得。可是事实真相呢？事实真相上没有障碍。给诸位说，理上也没有障碍，事上也没有障碍，相上也没有障碍。障碍在我们的自己心啊，啊，我们这个妄心啊。所以把外面的事实真相啊，也都变成了妄境，外面的境界也都变成虚妄了，是我们虚妄的心把这个虚妄的境界也变成虚妄。这个地方我们必须要搞清楚，这个境界是不是真的虚妄呢？给诸位说，不是的。境界如果真的变成妄境了，那真的就没有了。我们讲宇宙人生的真相，那真相不就是没有了？凡是会变更的就不是真的，真的是永恒不变。大乘经华严、法华、圆觉、楞严都给我们说明，我们现前的这些思想有没有变化呢？给主说没有啊，要给你说没有你不相信啊？为什么不相信呢？
那就以自己自身来说吧，一年比一年衰老啊，这怎么没有变化呢？啊，我们有生老病死，生老病死就是非常显著的变化，啊，怎么能说没有呢？可是佛告诉我们，事实上确实没有。啊，但是我们在感受当中啊，觉得有，你这个感受是错了。是你错觉当中产生的变化，不是事实。事实是什么呢？事实是根本就没有变化。佛家常讲的不生不灭，一切法都是不生不灭。这个说法越说我们就越糊涂了。啊，我要跟你讲，人有生老病死啊，植物有生住异灭，这个地球还会有沉住坏空，你都点头说，嗯，说得对。啊，你都能承认。如果跟你讲，人没有生老病死，啊，地球也没有沉住坏空，你就摇头，你说错了。诸佛菩萨都是这么说，他说的是真的，我们自己看错了。这个原因到底在哪里呢？大家要念过《金刚经》，不过《金刚经》念了也没用处啊，你没入境界嘛。《金刚经》真的念懂了，佛讲这些话了，你就会点头啊。我看到佛经上说人没有生老病死，植物也没有生住异灭，矿物也没有沉住坏空，我听到点头，你们听了反对。为什么呢？这《金刚经》的意思我懂一点，佛讲的有道理啊。经上明明告诉我们，凡所有相皆是虚妄。你以为这些相是真的？那相不是真的是什么呢？这相佛讲得很清楚，非真非假。啊，你不能说它是真的，也不能说它是假的，这个意思就很深了。因为你说它是真的，你落在妄想分别之中；你说它是假的，你还是落在妄想分别之中。只要你有妄想分别执着，你就见不到真相。什么时候让自己面对着所有境界，一切人事物，没有妄想，没有分别，没有执着，真相你就见到了。这叫功夫啊。然后佛在经上讲的，金刚经上说的三心不可得。凡所有相皆是虚妄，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，如露亦如电，应作如是观，你就恍然大悟了。你点头，释迦牟尼佛说的对，没有说错。那么我们今天的麻烦，妄想分别执着放不下，所以佛给我们讲真话，我们完全不懂。佛说法了两种说法，一种叫方便说，一种叫真实说。方便说是随顺我们的常识，我们听了很容易懂。真实说呢，那是他自己亲证的境界，我们不懂。
啊，你比如他讲这个宇宙的来源，啊，生命的来源，这是今天科学家、啊，哲学家，我们还加上个宗教家，都在那里探讨，探讨了几千年，到现在也没有结论。如来一句能言说，啊，佛一句话了，就把它说清楚了，说明白了，那得要有相当程度的人，他懂。啊，这个水平不够的人呢，听了的时候还是不懂。不懂，那佛就讲第二义，这个第二义就是随顺众生，说你能够听得懂的，然后慢慢再把你的境界向上提升。这个就是由浅而深呢。佛就有层次的来教学了，这个就是所谓三乘佛法、五乘佛法。但是要知道，正如《法华经》里面所说的，唯有一乘法，无二亦无三，出佛方便说。佛对于一切众生慈悲到基础啊，决定是给你讲真实，真实不能接受，再给你讲方便。方便是诱导你其如真实，绝不是叫你永远只在方便，那佛对不起人。啊，其方便是诱导其如真实啊。然后你才晓得一切法都是甚深广大义。我们在讲习当中也常常啊跟诸位同学们报告，这个经典当中每一个字每一句都是无量义，一字一句讲一年都讲不完呢，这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我们今天没这个能力，也就是说，我们所涉的很浅，不够深呐。我今天跟诸位讲一个字，讲一句，顶多只能讲两个小时。讲一天我就没有这个能力了。这个就是我涉猎的浅不够深度啊。那比我更深的，他讲的时间就会更长了，意思就会讲的更多了。所以我懂得字字句句都是无量义，不仅是字字句句，事出世间任何一法都是深广无量义。不仅是佛经，佛经深广无量义。我们看看基督教的新旧约又如何呢？一样啊，没有例外啊。那么再看一看，像我们更新营小朋友念的，他们现在在教弟子规啊，弟子规里头每一句每一义每一个字也是甚深广大义，也是讲不完的，讲不尽的。
事出世间法，任何一法都是甚深广大义，所以上头加一个一切。下面是赞叹，如来一句能言说。为什么？如来的智慧是圆满的，没有一丝毫欠缺。所谓是彻法谛圆，这个法是宇宙之间所有一切法，这一切法的根，一切法的源头，他找到了，他明了了，所以一切诸法了，义理就无有穷尽。我们今天没有找到诸法的根源，我们在讲习里面，这是不得已啊，常常用啊这个树木花草来打比喻。像一棵树，这个树有叶啊，有树叶，有树梢，有树枝，有树干，有根本啊，无论哪一个部分都是一法啊。我们把这个比喻一切诸法，我们是在什么地方呢？我们在树叶，在树叶这个范围呀，充其量你只了解这一片树叶，跟这个树叶相连的另一片叶子，就产生了隔阂了。这个里面就分自分他了，这是我，那是你，那是他，就分你我他了。这个入的浅呢，如果将你我他仔细再一观察，哎，它是一个树梢生出来的，才晓得这个几片叶子原来是同一个根，那个根是树梢。你了解这是一个族群的，是一个祖宗传下来的。纵然不是亲兄弟姐妹吗？堂兄弟姐妹，祖兄弟姐妹，这就好像你已经观察到，哎，这一个树梢了。这个树梢跟那一个树梢呢，又对立了。那个是另外一个祖先传的，跟我们不是一族，不是一类。入的还是浅呢，再深入一层，哦，原来这好多树，这个树梢啊，是一个树枝里的生的。你能够找到树枝了，才晓得许许多多不同的族群呢，还是共同一个祖先。我们中国人讲盘古开天地，那世间人都是盘古的子孙的后裔啊。外国人讲呢，亚当夏娃，这世界上所有的人的时候，这是人类的老祖宗啊。那么这就好比说你找到了树干，那么由此可知，真正的基督教徒，真正的天主教徒，还包括犹太教徒，伊斯兰教徒，他们的经典里面
都肯定人类的祖先是亚当夏娃，这个是西洋的一支啊，跟东方的不一样啊。如果真能肯定的话，真正懂得这个教义，你就晓得全世界所有一切人民，我们是一个祖宗啊，我们是一家人啊，一家人还要分彼此，还要打得头破血流，怎么对得起老祖宗啊？这个老祖宗从哪里来的？老祖宗是神造的啊！这我们就他经典上是神造的。于是我们要是对另外一个人不和、不好、不合作，你想想怎么对得起神呢？怎么配做神的信徒呢？怎么配做神的儿女呢？这个世界是神造的，除这个世界，现在科学家告诉我们，太空当中许许多多的星球，星球里面有高等生物的不止地球一个，很多很多啊！现在常讲外星人啊，那些外星人的祖先又是谁呢？不断的去追根究底，追到最后啊，同一个根，同一个源，虚空法界，所有一切众生呢，同一个根源发生的。这个根源在《华严经》上讲的真如本性啊，所以说是啊，这佛讲的唯心所性。这个心真心，我们不知道啊，我们是心，哎呦，心在这个地方，这个心不管用，没用处了，哎，坏了可以换一个啊，不是这种，这个不是这个心。有人说思维是心啊，现在晓得是思维在脑里头，大概讲的心是这个，也不是啊。如果说是这个脑是心，这佛在经上讲的心有多大？心包太虚，量周杀界。我们这个脑不能包太虚啊，那不能周边杀戒。那到底心在哪里？楞严经一开端，阿难尊者跟释迦牟尼佛辩论，心到底在哪里？阿难说了，起初都被佛驳倒了。那么心到底在哪里？心无在而无所不在，因为它不是物质，它没有形象，你眼睛看不见，耳朵也听不见，鼻也嗅不出，身体也接触不到，它确实存在。实在没有办法，我们用个比喻啊，就好比电磁波一样啊。那我们想想，这个电波在不在呢？电波大家现在都知道在啊，特别是使用无线电啊，你能够感觉到电波无处不在，无时不在，可是六根都接触不到。佛告诉我们，真心就像电磁波一样啊！但是电磁波它的作用
还相当的微乎其微呀！它的波动的速度跟光速差不多，一秒钟30万公里。可是心的波动啊，这个速度就太大了。一刹那之间呢，周遍法界啊，就遍虚空法界。这是什么呢？说的太抽象了，我们更难明了。说的具体一点，就是我们今天的念头。念头才起，就周遍虚空法界，比电波、比光波的速度快得太多太多了。电波跟光波不能比，那个速度太慢太慢了。我们从这个地方体会到佛在经上啊给我们讲的这些大道理，所有一切诸法它的体就是真心，就是自信。是这个东西，它是能变的。虚空法界一切众生是所变，能所是一不是二，能所从来没有离开过，因此如来有能离。一句就说尽，一句虽然说尽了，释迦牟尼佛还不厌其烦地为我们说法49年。那你要问，49年说的是什么呢？说的是一句啊。这一句你不能够透彻的理解，再慢慢给你细细说。这一句是什么呢？一句就是刚才跟诸位报告的，唯心所现，唯识所变。释迦牟尼佛49年所说的就说这一句，这一句你要真的搞清楚搞明白了，那么你就叫做佛陀啊！你已经相当清楚，还没有彻底明了，那就称你做菩萨。你要是完全不明了，你叫做凡夫。凡夫、菩萨、佛都是人呐，不过是对于事实真相呢，了解多少，给你建立这个名词。这两句话，我们把它合起来，佛在《般若经》上说了一句。诸法实相，这一句话要用现代话来讲呢，这我常常讲的宇宙人生的真相啊，释迦牟尼佛49年教我们，无非是说明宇宙人生的真相而已呀。我们今天读这部《华严经》。这部《华严经》就是
宇宙人生真相的概论。那么大家看到这个经，哦，分量这么大，前面曾经跟诸位报告，分量不大，这是真正大经的目录提要而已啊。龙树菩萨看到的本子比这个分量大得太多太多了，简直是不可思议。这是目录提要而已，但是佛说的好，是法平等无有高下，所以一切甚深广大义就是平等没有高下。你从任何一门，只要你专学专攻，你都能够彻发根源，就是对于事实真相透彻了解。这个了解到知还不行啊，到干也不行啊，到本也不行啊，一定要到根。无论哪一法，事出世间无论哪一法，如果我们讲学术，无论哪一种学问，无论哪一种宗教，无论哪一种文化，都没有关系，只要你深入，你要入深入，找到根了，你才晓得虚空法界所有文化同一个根，所有学术同一个根，所有宗教还是同一个根，找到这个，在一般宗教里面称为你是神圣的，在佛家称为你是佛，称为你是菩萨，名词不相同，意思是一样的，所以世尊49年所说的一切经，只是说明这一桩事情而已。这一桩事情，我们今天修学，如何才能契入呢？这是我们每一位同学呢很关心的。其如佛告诉我们，一定要修行，佛给我们说，一切经，任何一部经，不论是大小乘，不论是这个经文长短，任何一部经都可以把它分为四个部分。第一个部分是教经，教是什么？言语文字，这是教啊。第二呢，理，语言文字里面所说的道理，所说的方法，所说的境界，都是属于理。第三个部分，行，我们怎样去做啊？这个行就是变化了。我们在学习，通过学习，我们的思想产生变化。
我们的见解产生变化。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处事待人接物啊，都起了变化。第四是真啊，真是什么？真明佛所说的教，佛所说的理，佛所说的行，真实不虚。无比的善好，我们真正把它证实了。每一部经有这四个意思，再跟诸位说，每一品经也有这四个意思，每一段经文也有四个意思，每一句也有四个意思，每一个字也有四个意思，你怎么能说得尽？如果我们连这一点都不懂，经本展开呀，那你怎么能深入啊？真的，连皮毛都没有办法得到。因此佛苦口婆心地教导我们，我们要想真正学习学习做佛，不是别的，就是通过学习恢复我们自己本来面目而已。说本来面目啊，这是佛家的一个术语，现在人很难懂得什么叫本来面目。我们必须要用现代的话来说，恢复你本有的智慧。这个智慧就像宗教里面赞美上帝一样，全知全能，无所不知，无所不能。佛说我们本来有这样的智慧啊，第二呢，恢复我们自信本具的能力。我们有万德万能，现在我们的能力失掉了，一样都不会呀。第三，恢复我们的相好。我们今天色相啊，色相今天讲啊，我们的外表不好看啊，我们的体质更糟糕啊，常常生病痛啊，我们读佛经，佛经上常常赞叹佛三十二相八十种好，读无量寿经阿弥陀佛，身净色自摸真净色身，金刚不坏身啊。佛说这个是我们本来的，我本来是这个身体啊。
现在为什么会搞成这个样子？智慧没有了，能力没有了，相好没有了，落得如此地步，我们不知道，实在讲，我们从来也没想过，没想过这些问题。佛在经上跟我们提出来，为什么会丧失掉呢？佛在这个经上一句话道破，真的显示他的大德大能，一语能言说。佛讲了，一切众生皆由如来智慧得相，这是宣布我们本有的，但以妄想执着而不能证得，一句话道破了。你为什么把你本有的智慧能力通通丧失尽了呢？是因为你有妄想，你有分别，你有执着。所以你的本能不能现前，但是本能并没有丧失，这一点要懂得，不过是现前有障碍而已，暂时不起作用。佛在经典上也有个比喻，把我们的智慧的德相比喻作太阳，太阳在天空，我们的妄想分别执着比喻作一片乌云，乌云遮住太阳了，不是太阳没有了，太阳有啊，就是这一片乌云遮住它了，所以它不起作用，它的光明不能普照，这个乌云除掉了啊，这个日光不就现前了吗？佛教我们，只要我们把自己的妄想分别执着舍掉，你的智慧德能相好就现前了。我们现在这个相会改变呢，你看看相的人不是常说吗？相随心转。你的心是妄想心，是分别心，是执着心，你的相就不好啊。你的心要没有妄想，没有分别，没有执着，你的相就跟佛菩萨的相一样啊。不但你相好，身体好，你不会生病，你不会衰老，你身体健康，同时你的能力恢复了，无论学什么东西，你一看一接触就会了，你的智慧也现前了，自信里头本具的德能，只要把障碍去掉了，你就能现前了。释迦牟尼佛教学千言万语，苦口叮咛，教学的总纲领不外乎此，可惜的是什么呢？我们这些学生不是好学生，不听话了，不肯认真学习，真正听话的，这自古以来祖师大德常说，实际上经典记载也很多，两种人是佛的真实弟子，
一种上根立智。佛一说他就明白了。明白之后他真放下了。不再打妄想。不再有分别，不再有执着。通通放下。这种人好教啊。很快就契入佛的境界。另外一种人呢，下愚。他虽然没有智慧，讲什么他也不懂，但是听话。老实啊。佛教他一个方法啊，譬如说叫他念阿弥陀佛，他就老老实实念阿弥陀佛。除阿弥陀佛之外，他心里什么都没有。哎，三年五载啊，他成功了。他智慧也开了。德能也现前了。相好也具足了。这种人心。虽然没有聪明智慧，听话老实，老实人有救了。我们现在什么，在这两个当中，既不是最聪明，又不老实。所以很难度啊。释迦牟尼佛苦口婆心说法49年，为谁啊？是为我们这些人。那两种人太容易了。那几句话就帮助他们就成就了，我们这些人困难，说不懂吧，还懂了不少；说懂吧，还真不懂。难就难在此。我们再看这个经文第三句：如是教理。等世间呢，经文它是寄送，每一句七个字，因此这里的就有省略。省略什么呢？教理下面有行有果。教等世间，理也等世间，等是平等，也就是周遍的意思。行也等世间呢，果也等世间呢。没有一样啊，不是周遍世间的。这个意思确实是很深很广。说明了我们起心动念，我们的言语造作，没有一法不是周边世界。这个世界大了，没有边际。是讲的时间，过去、现在、未来。所以中国这个字，这是三个时。三个时代表是过去十年、现在十年、未来十年。30年叫一时。中国古时候的说法。它是讲的时间。时间过去无时，未来无踪。诸位要晓得，我们起心动念，这个思想的波，念头的波，立刻就遍满了时空。这个见是空间，见是十方，跟那个界的意思是一样，讲世间跟讲世界意思完全相同。空间没有边际，时间没有时踪，
一念能周遍，所以在物理上讲，什么样快的速度都不能够跟思想相提并论。这是我们一定要懂得的。永见彼夜叉王，他修学这个法门，这个法门我们把它归结起来，他的确善学啊。我们现在讲他很会学啊，从哪里见到呢？掌握到纲领，一句能言说，这是纲领啊，他能够掌握到啊，能掌握，他就能发挥。所以，无论在教学、在理论，行就是生活，把这些教学我们现在说成教训，佛在经典上写教导教训道理方法都能够落实到生活当中，全方位的落实，面面俱到啊，落实在生活，落实在工作，落实在处事待人接物，他就得受用。得受用啊，就是正果啊。换一句话说，他从此以后过诸佛菩萨的生活，不再过凡人的生活了。诸佛菩萨是得大自在，得大安稳，得大快乐，离苦得乐了。这就是什么呢？你在学习当中啊，你能够抓住纲领，你能够把纲领落实在实际生活，如实教理等实践啊。这个说法意思都说出来了，但是说得很玄啊，我们还是很难体会到。那么最好说得浅一点，说得白一点。符合我们现前用现在人的说话来说，我们的文化水平，不是我们人文化水平很低吗？讲得这么高深呢，很难体会到。把这个水平降到最低，佛教给我们孝养父母，也是
如来一句能言说啊，释迦牟尼佛49年教我们什么呢？就教这一句啊，孝养父母。我们很难懂得什么叫孝。诸位要记住，在全世界任何一个国家民族，确实没有中国人聪明，这是现在西方人都肯定。我在1983年在美国纽约讲经，沈家珍居士邀请我去的。有一天我们在一起吃饭，同桌有几位美国人，他们开玩笑的给我讲，他说现在西方人对中国人的看法呢，跟过去不一样了。那我就洗耳恭听，什么不一样呢？从前西方人都以为中国人是野蛮人，没有开化的。现在我们晓得，全世界一个一个比啊，中国人最聪明啊，那中国人第一。这个看法不错啊，他讲的的确是不错。但是他说两个两个比呢，犹太人第一；三个三个比呢，日本人第一。这个意思就是说，中国人虽然是世界上最聪明的人，不团结。那意思在此地。他就最后就问我，为什么你们中国人不团结？我顺口就答复他，我说上帝的安排。他们是基督教徒吗？上帝安排的。他很惊讶，他说为什么上帝这安排？我说中国人团结你还有饭吃啊。这一笑就了之了，他说的话是真话。中国人确确实实世界上最聪明的民族。你看看我们老祖宗发明的文字，你们想这个孝是什么意思？所以一个人要尽孝道不容易啊，能尽孝道这个人就是佛了，就不是凡人了。孝这个字是会意字，你看着这个符号体会这个意思啊，它上面是个老，下面是个子，这个意思说明说呢，上一代跟下一代是一体啊，不能分开啊，分开就不孝了啊。所以外国人讲有代沟啊，中国人可没有代沟啊，有代沟不就不孝了吗？孝字撤掉了啊。所以代沟外国人可以讲，中国人不能讲，中国人讲的是大逆不道。怎么老一辈前面还有老一辈啊，下一代后头还有下一代啊，过去无始，未来无终，是一个整体，这是孝的意思。所以中国人纪念祖先，外国人感觉得莫名其妙啊！你们祖先几百年几千年见都没有见过，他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你记他干什么啊？他不懂孝道嘛，他不知道生命是一个整体的，他不晓得这个道理，没有人教他。所以中国
日本人啊，在美国还有三代同堂的啊，那邻居外国人看到非常羡慕啊。哎，他们也会羡慕，可见的他还是有感情的。啊，但是啊，美国小孩长大了16岁了，在法律上他就成人了，他要离开家，家里都不要去找他。啊，他在法律上可以独立了，有的时候一离开家永远不回来了。很多很多啊。啊，年节这个儿女在外面还能够纪念母亲，给他寄一个贺卡，哦，这个母亲看到之后就欢喜得不得了，啊，这个小孩没有把我忘记。啊，没有贺卡的太多太多了。啊，不懂得孝道啊。所以孝这个字要晓得树穷三季，那你就会连到想到横遍十方。如果不能有树穷三季横遍十方这一个认知，你对孝这个字就不认识啊。那养你就更不懂了。经上跟我们讲的孝养父母，那个意思深得不得了啊。不只是生我这个父母，生我这个父母当然要孝养。你看佛在戒经里面讲的，一切男子是我父，一切女人是我母。这个意思就没有止境了。要把孝养父母的心，孝养父母的心扩大，孝养虚空法界一切众生。谁做到了？佛做到了。做到的人叫佛啊。不都是一句话说尽吗？所以佛见了任何一句话了，那个义理都是等虚空法界，都是说不尽的。所以我们不仅是要养父母之身啊，父母在的时候啊，生活起居要善于照料。年岁大了，就像父母过去照顾我们啊，在童年时候一样。我们两三岁的时候，父母照顾无微不至啊。到他衰老的时候，这个要报答了，知恩报恩呐。知恩报恩这四个字，佛说的。在大般若经里面，佛教菩萨，那不是普通菩萨，二地菩萨，二地菩萨所修的十个科目里面有这个科目，知恩报恩。那你为什么会报恩呢？因为你知恩，你就会报恩。现在人为什么不知道报恩？他不知道恩，没人教他。我们看到今天这个现象也不必伤心，释迦牟尼佛已经跟我们安慰了。你看《无量寿经》上说的，先人不善不舍道德，无有余者
恕怪也，不要怪他吧。他的前一辈无知嘛，没有教他嘛，他怎么会懂啊？啊，所以我们今天看到世间人不懂事，啊，不懂道德，不懂报恩，啊，念这句经文心就平了，啊，就晓得那是什么原因，没有人教啊，啊，父母不教，老师不教，啊，在社会上根本没有人教，那你怎么会懂得呢？由此可知，一个家庭要兴旺，啊，社会要安定，世界要和平，靠什么？靠教育。啊，我们常常提到的，第一个家庭教育，第二个学校教育，啊，老师要教学生的，第三个社会教育，我们的言行举止要给社会大众做榜样，做模范，这就是属于社会教育。啊，第四个是宗教教育。啊，宗教教育是教育里面的最高峰啊，提升你到神圣的境界。但是，家庭教育是基础，是根本。如果没有家庭教育，其他的教育都落空了。这是今天整个世界社会动荡不安，人民生活痛苦，原因之所在啊，那么在这种情形之下，全世界每一个地区家庭教育没有了，学校教育也不讲仁义道德了，社会就更不必谈了，你们看看报纸，看看电视，看看电影，那是什么教育？唯恐社会不乱的教育，新加坡这个地区政府领导人相当的贤明啊，所以对于社会教育他们已经注意到了，凡是负面的不良的都列入禁止之力，保护社会的安全啊，保护我们精神不受污染呐，啊，这样的政府在今天的世界已经很难找到了。啊，其他的地区是民主自由开放，啊，邪知邪见充满了社会，染污人心，染污思想，染污见解，甚至染污你的身体，那是一个不负责任的政府啊！所以我是很不喜欢民主自由开放啊，话说得很好听，老百姓遭殃啊。我们要痛定思痛啊，要有能力辨别邪正，辨别是非啊，我们要敢讲一句公道话啊，我们不是反对
民主自由开放，民主自由开放要什么样的水平才能够开放呢？大方广佛华严经，人人都是化身大师，开放了。华严经上真正是民主自由开放啊！你看在华严境界里面，我们在这个经上读到啊，人与人之相见，互相尊重啊，互相敬爱啊，都是自己谦虚尊敬别人，互助合作。有这样的道德水平，才可以谈民主自由开放啊！没有这么高的这个教育水平，那就糟了，决定不可以的。其实这个学校教育，诸位自己想一想，也就一回，你也就能懂得了。小学生年岁小，无知啊，管教要严啊，不能叫他民主自由开放，那得了啊，我无法无天了。可是到了大学呢，你看他就比较要开放了，他有这个知识水平，他有能力辨别邪正是非了，所以管教这个分寸大幅度的放宽了。到底在此地啊，你要念到硕士班博士班，没有老师管你的生活了，完全自由开放了。那么我们想想，我们现在这个世界人民是不是个个都到了博士水平了？没有嘛，那是少数人嘛，大多数人还是小学中学程度啊，那怎么可以开放啊？要明白这个道理，所以这种口号听起来好像是有理，实际上弊病太多了。我们今天整个社会，这几十世界上几十亿人口受这个苦难，都是被这个口号害了的呀。现在大家无知啊，还赞叹这个口号啊。都说总的要明理啊，所以佛确确实实使任何一句话追究到底，都是究竟圆满的大法。从孝亲，这才能够尊师，师道建立在孝道的基础上。孝道没有了，师道就没有了。这两样没有了，天下怎么会不乱呢？下面就不必说了。说慈心不杀，修施善业，决定做不到了。那我们想想，我们今天学佛，学佛也不少年了，我们有没有做到孝亲之事？那就问问我们有没有做到十善业啊？我这一问，你们哪一个人敢讲啊？你十善业修得不错了，没有一个敢讲。什么原因呢？不懂得孝养父母，不懂得奉事师长，果然懂得孝亲尊师，你决定是慈悲心，你决定修十善业，不要人劝你，自自然然的。
十善业是自己平常生活就是这个样子的，一丝毫勉强都没有啊。你真懂得，这个是 佛法教学水平降到最低了。没有比这个更低了，更低就没有了。这是佛法最低的一个水平，但是要晓得，这四句里头，每一句，每一个字的意思，每一个字里头的教理行果，都是等虚空法界。你要能真正做圆满，做得透彻了，就是诸佛如来究竟圆满的果地。这叫佛法。但是这种教学我们要不认真不努力来学习，那就完全错了。我们就不可能有成就了。我们的学佛讲到真实的受用，真正的好处你完全得不到。你所学的不过是一点佛学常识而已，常识不管用啊，常识转不了我们的业报。一定要认真地看，这个敬业三福，我过去做过专题讲演，有录像带啊。你要问学佛从哪里学起，要从这里学起，从敬业三福学起，千万不要把它看到这个钱。跟诸位说老实话，佛法里头没有钱法。说身呢，佛法里头也没有身法，佛法是无身无钱。你感觉到这个经论这个法门对我很适合，我能够理解，我能够奉行，这个法对你就奇迹。你只要认真努力，一门深入，你决定有成就。这个是佛法教学跟世间教学不相同的地方。教科书不一样，教学方法也不一样。自古以来，这两三千年代代相传，这个方法有效果啊，不可以随便变更的。现在人不懂，认为外国科学方法不错，用科学方法来学佛，佛法就变成科学了，那就不是佛法了，就变质了。你就学错了，真正学佛还是代代相传老方法靠得住，非常有效果。我们在讲台上讲经，这从前演培法师说得好啊，他说这个话是1977年我在香港讲楞严经，那么他也到香港去玩，我们有那一天碰在一起，我陪他去旅游，在巴士车上，他老人家高谈阔论，谈到我们讲经，他说你看看我们这些讲经的法师，哪一个是佛学院出来的？
举了好多例子，没有一个是佛学院出来的。他指着我，包括你在内，都是传统方法教出来的。佛学院是用现代的教学法，所以科学教学法很难成就啊。我们老办法就是私塾里的教学法，收效果很快速啊。旧的方法有很多是很好的，应当要保留啊，不可以随便丢掉啊。新方法固然好，要看清楚，它有好的一面，也有弊病的一面，它有副作用。那老方法里头虽然也有一些不好的，它有一些真好的，要知道保留，要知道发扬光大。我们今天在此地办培训班，完全用老方法。好，今天时间到了，我们就讲到这里。